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5年12月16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42篇，以西结书47章第1节到12节，犹大书第1章17节到25节。今天的主题是怀疑到确信。从怀疑到确信并不是一件非常容易的事情。12月14号代降节的第3主日信息当中，牧师引用了三峡教会建堂的主题经文诗篇126篇与兄姐分享。其中呢，第2节到第3节经文提到的，我们满口嬉笑，满舌欢呼的时候，外邦人就有人说，耶和华为他们行了大事。耶和华果然为我们行了大事，我们就欢喜。这样的过程极为不容易，因为在诗篇126篇的背景呢，是在形容被掳的以色列人归回的一个情况。但是这个是一个预言，是一个将来的事情，也就如同我们三峡教会的建堂经过，其实是非常的不容易。但这个如同被掳的经验，却是为了让我们能够领受并感受到上帝奇妙恩典的一个过程。从怀疑渐渐进入到相信，再从相信进入到确信。因为上帝是信实的，往后看就真的很像经历了一场梦境。曾经觉得不太实际，但是事实上却是存在。以西结书47章第1节到12节，这个先知也有这样特殊的经验，这样说道：那人领我回到圣殿的门口，有泉水从门的入口处下面涌出，流向东方，就是圣殿前面的方向。水从圣殿南面的地下流出来，经过祭坛的南边，接着那人领我由北门出来，带我绕外面转到朝东的外门，有水从门的南边流出来。那人用尺去量，从门向东走，量了500公尺。他叫我在那个地方涉水而过，水直到角落。他从那里再往前量500公尺，水到了膝盖。又从那里往前量了500公尺，水到了腰部。他再从那里往前量了500公尺，水深到不能涉足过去，只得游泳才能过去。他告诉我，必朽的人啊，你要留意这一切。后来那人带我回到河边，我在那里看见两岸有很多的树。他告诉我，这条河向东流，经过约旦谷，进入死海。河水流入死海，会使咸水变成淡水。这条河经过的地方会有各种生物和鱼类。河水使死海的水新鲜，水流过的地方都有生命，从稳基底到稳以格连。海边会有渔夫在晒渔网，死海会像地中海一样，有各种鱼类，非常的多。但是沿岸的沼泽和池塘的水仍然是咸的。这条河两岸会有各种树木生长结实，可做食物。树叶永不枯干，树也不断结果，每个月都会结出新鲜的果实，因为这些树是用圣殿流出来的水灌溉的。果实可以做食物，叶子可以做药材。犹大书第1章17节到25节，末后有许多人不相信，甚至耻笑别人的信仰。其实这也正是我们所面对这时代的一个景况，有许多人不愿意相信，他们观望，甚至耻笑基督徒。在我们的建堂的过程其实也是如此。过去我们曾经观望，不敢向前，后来也有人不但是在观望，也有人是等着看好戏。但无论是如何的一个过程，
在我们这些身在其中的人，其实确实经历了怀疑、不信，然后领受恩典，然后进入到确信的信仰阶段，真的是非常的不容易。犹大书的经文这样说道：可是亲爱的朋友们，不要忘记我们主耶稣基督使徒们所说的话。他们对你们说，在历史末期要有人出来随从自己邪恶和不敬虔的欲念嘲弄你们。这些人制造纷争，受本性的支配，没有圣灵。至于你们，亲爱的朋友们，你们应该要始终坚立在至圣的信仰上，借着圣灵的力量祷告，常常在生活上地的爱里面仰望我们主耶稣基督的怜悯，得到永恒的生命。对那些犹疑不定的人，你们要怜悯他们；有些人你们要从火中抢救他们，另有些人你们要怜悯他们，但要戒惧，连他们沾染情欲的衣服也要厌恶。上帝能够保守你们不至于跌倒，使你们没有缺点，能够欢欢喜喜地来到他的荣耀的面前。这位独一无二的上帝借着我们主耶稣基督拯救了我们，愿他得到荣耀、威严、能力和权柄，从万世直到现在，直到永远。阿们。我们必须确信不会跌倒，因为能够欢欢喜喜地来到主荣耀的面前，领受他无尽恩典与赐福。诗篇42篇。上帝啊，我渴慕你，像鹿渴慕清凉的溪水。永生的上帝啊，我渴慕你，我几时可以到你的面前朝拜呢？我日夜哀哭，以眼泪为饮食，仇敌不断地问我，你的上帝在哪里？我怀念往日时光，无限悲伤涌上心头。当时我跟群众同往上帝的殿宇，带领着欢乐的朝圣者，一路欢呼颂赞上帝。我为什么这样悲伤？我为什么这样沮丧？我要仰望上帝，还要再颂赞他。他是拯救我的上帝。流亡中我心悲痛，因为我想念上帝。他使忧伤的浪涛淹没我，骚乱如洪水向我怒吼，像黑门山米萨岭的瀑布滚滚冲向约大河。白天愿上主显示永恒的爱，夜间我要颂赞祈祷赐我生命的上帝。我对保护我的上帝说，你为什么忘了我？我为什么得到仇敌的迫害？为什么不断的受苦？他们凌辱我，把我压碎了。他们不断的问我，你的上帝在哪里？我为什么这样悲伤？我为什么这样沮丧？我要仰望上帝，还要再颂赞他。他是拯救我的上帝。在慈悲爱我们的父神，谢谢你没有因为我们的怀疑软弱而放弃我们，反而透过许多的天使、许多的关心带领我们领受恩典，进入确信。感谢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圣名，阿们。